单人作业难收音，超怕不小心没录到。InStyle 领先业界 2.4G 自动跳频，按下电源键且红灯亮起，就能启动双向模式。主持人模式可运用在采访、Podcast， 导播模式则是在直播、ASMR， 需有制作人下达指令的情境使用。还有即时监听模式，可进行最远达50公尺对话。InStyle 麦克风，各种场景都适用。长时间直播，续航不给力怎么办？业界首创接收器、充电座、发射器3机一体，内建行动电源，走到哪充到哪，长时拍摄也不怕。16到20小时超高续航，给你大于市售麦克风2倍续航力。风声太吵，除了难收音，后置也好麻烦。Hey guys, today I'm gonna show you amazing place for holiday in Taipei, Taiwan. 哥，我们换景了。Excuse me？ 我说我们换景了。提供3弹程度抗噪开关，给你99.5%高传真收音。收音设备好复杂，总是手忙脚乱。接收器配备 Type-C 行动转接头，支援相机、笔电、iOS 与安卓手机，无需过多的线材就能将接收器连上设备收音。全机只有145公克，随手抓取就能出门。InStyle 好的入门，带你走向专业。